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怪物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《国军搞什么》。今天的企划比较特别，没错，我的频道达到1000订阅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我的频道成长的速度真的很慢，大概花了2个半月才达到了1000订阅，算是超级小型的 YouTuber。那在之前的影片当中，有跟各位提到了订阅满千抽奖赠送精美礼品的事。那今天的影片会跟大家说一下活动办法。其实说真的，开设一个有关国军的频道，成长的速度真的很慢。会看这类型影片的人真的也不多，过程中也遭受到很多人的批评跟重伤。但是这都没有关系，我的目的就是要把国军的陋习凸显出来，让长官们针对问题去解决，进而健全合理管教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那接下来就说明一下抽奖办法。首先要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在这个影片下方按赞、留言，留言第一行 #国军搞什么，然后就是给我的一句话就可以了。活动截止统计资料的时间为11月6日的18:00，希望大家能多多留言。以上就是频道订阅满千抽奖的活动说明。如果大家对国军基层各项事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，我会尽力为大家解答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麻烦帮我按赞、订阅并分享我的影片，谢谢大家。